我们今天要来去吃一个听说是日本奥运培训队指定要吃的一个餐点，然后它好像最近在森林跑站试卖，然后想说今天中午没事，不然我们就来吃吃看这个胜利饭到底有什么厉害的地方。走吧，我们来去森林跑站。我的胜利餐来了，我今天点的是，因为我吃素嘛，所以我点的是素食的菇菇套餐。然后它胜利饭的餐点其实就像大家现在看到这样，就主要它会有一个是碳水化合物来源，那这边就是主要的补充你的碳水的部分。然后接下来这边就是主菜，主菜就是补充你的蛋白质。因为我吃素，所以我就有蛋跟菇菇，然后再来就是配菜，配菜就是一些矿物质的来源，所以就点蔬菜啊其他的。然后它还有一个就是一定要有汤跟一个乳制品来源，那乳制品就是补充你的钙质，就是我们在训练后其实补充钙是非常重要的。那汤物的部分，其他就是促进你的肠胃吸收会比较好。但其实日本国训都是用这样的概念在帮他们的国家队选手做这样的餐食分配，因为其实训练很重要，但是恢复就是营养这一块也格外重要，所以他们在三餐其实都是透过这样的一个概念去做每一餐的分配。然后最重要的是他们还会加入就是补食，就是在吃三餐以外再额外加入，因为训练过度破坏当中需要用氨基酸来修复一些肌肉的部分，就会有补食的出现。所以其实现在在森林跑站就有一个非常完整，你可以体验到就是日本国训用这样的方式在给选手吃，你也可以在大安森林公园附近就是练跑完，然后就可以来吃像这样的餐食，就可以帮助你均衡的补充你所有营养之外，还可以透过补食来修复你在训练之后所破坏的肌肉。如果你要吃这样的胜利餐，建议就是跟从日本国训队的吃的方式一样，就是先喝汤开始，因为汤可以促进你的消化，待会你在吃正式的补食当中会比较有效的可以让身体吸收，所以我们先喝汤。太近了吧，吃饱了，超好吃，推荐给大家。如果你们来大安森林公园练跑，记得来这边森林跑站吃一个胜利餐，对于你的营养补充非常帮助。好了，好，我们刚已经吃完那个胜利餐，非常有饱足感，我觉得那看起来没什么，就吃起来蛮饱。然后我们因为接下来有一个大计划要挑战，其实这个计划我觉得蛮厉害的，但内容是什么先保密，但是大家可以关注我 Instagram， 可以每天会透露一点点消息给大家猜看看，所以我们要先去添购一些新的设备，不然到时候在这个计划当中可能就没有办法拍得这么好看。那我们现在准备前往怀霸的公司，然后去那边添购一台新的相机。那我们就走吧，待会就可以知道我们要买什么。入坑，我们今天来买了一台360，两个电池，还有一个充电器，买好了，我们马上来试开一下，因为想要先看一下这个视角，在脚踏车上，顺便跟大家分享开箱过程。试车，这什么东西？我们这次买，好香！我们这次买的是双镜头组，就是有一个，这是360的镜头。对，还有两颗，然后这边就是它的模组，就是它可以接到另外一个是显示屏幕上面，可以这样接上去。然后这边就是它的主机，这就是4K 的这颗镜头。那刚的模组应该是可以装在就是这个屏幕上面，然后下面就是一个电池。因为其实我们怕拍摄不够，所以我们刚多买了两颗电池。好，我们先来猜猜看。就是发黑而已，就这样了，就这样吗？我们先来试装360的镜头，然后等一下我们去试拍正反，应该没有正反边吧？就这样卡上去，合起来，底部电池，它其实就蛮简单的。好，那我们要来开机哦，开机看 ，Insta 360。然后我们来连到手机看看，所以我现在这边就可以调。真的？那我们去脚踏车试试看，就
说我们大概放在龙头这个地方，然后大家可以看到的画面，其实就可以拍到我自己。如果我是这样的话，看得到啊，画面就大概像这样 ，OK 的。所以它其实装上去之后就可以很像 GoPro 模组化。那我们到时候在骑脚踏车的过程，应该就可以没电就可以用这个壳拆下来的哦。接下来跑步也会加入360画面，就可以像这样，然后换电池就好。所以它有原厂附了一个这个壳。然后因为我们是买双镜组，所以如果要拍一些比较4K 画面的话，就可以用这个镜头来拍。好啦，简单开箱，接下来会有一些实测的画面。